Hello， 大家好，我是 Gofi， 欢迎回到我的频道。你家的戴森吹风机好用吗？耐用吗？还是价值14600块的吹风机，你目前还在观望，到底有没有值得入手呢？今天就要来跟大家分享我自己的吹风机使用的心得是什么。首先，我自己的吹风机购热时间呢是2016年的11月，那到目前为止是2021年的6月，所以如果说到今年的11月份的话呢，算起来就已经是使用满5年的时间了。那我购买的话是桃红色的，这个是家用的版本。你可以看得到上面其实已经有一点点的使用痕迹。那维修的次数呢是2次。目前的使用上都是正常，待会跟大家解释维修的次数2次指的是做的哪一些维修呢？首先我来分享它的4个优点。第一个优点的话呢，就是它真的很轻。好，真的很轻这件事情对于发型设计师来说其实真的很重要，因为我们是长时间都必须要用这个吹风机嘛。如果说它真的太重的话，其实对我们的工作的时候手部都会有一些负担。它的外形呢就是很轻巧、时尚，然后我觉得又很可爱。那接下来我们要进入第2个优点。第2个优点的话呢，是它的风速，我觉得很足够去做选择。就是它的最大的风速跟最小的风速其实都非常的实用。最大的风速我通常会用来，就是可能很需要很快速吹干头发的时候，那它的风速可以很快的帮我完成这件事。那或者是说可能需要做一些很局部细节的一个造型的动作，开小风的话呢，它的风量也足够小，不会感觉是太强的。那在第3个优点呢是。我觉得它的周边商品真的都很实用。什么是它的周边商品呢？其实它购买的时候，它会附一个烘罩，然后呢2个不同大小的吹嘴。如果是像你是有卷发需求的人你可能是烫卷，然后你需要用烘罩把头发烘卷起来的话，这个烘罩它烘起来头发是真的不会毛。好，然后第4个优点的话呢，我觉得就是维修的部分很便利。对，为什么会说维修部分很便利呢？其实我刚刚有提到，其实从入手到现在已经经过了4年多，那可能接近5年的时间。中间的话呢，就维修2次。那我觉得它好的地方是说，打电话过去之后呢，它很快的就会派货运过来取件。那中间这个过程，其实我觉得维修的速度很快。然后它检修完之后，它也会告诉你说，你的吹风机大概是什么地方有问题然后要换什么零件那大概需要花多少钱这样子。好，那这边的话，我要特别提到，就是关于我这2次维修到底花了多少钱。其实我的吹风机是没有出现什么零件是有故障的，完全没有。但是呢，因为我们可能工作的关系，就是空气中有时候会有一些非常细微的发屑，然后或者是说是有一些定型液的残胶。比如说我可能手上擦完发油，然后我去触摸它，它会从这边就是会有一点点把它吸进去，它会造成这个挤风器里面就会有一些残胶，或者是会有一些杂质卡在这边。那使用上它的风速就会开始慢慢变比较小，然后会有一点点异音。所以我当时维修那2次都是因为这个状况来去做维修的。那第1次是出现异音，第2次的话是打开的时候它没有反应，所以这2次检修都是花了300块。那工程师就是跟我说明完这个情况之后呢，就是帮我把这个机身内部做了一些清洁，所以其实是没有零件故障要花大钱的，到目前为止。那我现在要来分享一下，就是我觉得它有2个缺点的部分。那这2个缺点呢，其中一个就是我觉得它的涂层，就它用久之后，它的这个表面的涂层摸起来都会有一点点黏黏的感觉。那这个状况大概是我用了大概差不多到第2年之后，它开始会有一点点这个触感。那到最近，我觉得这个黏黏的感觉就越来越明显了。所以其实我觉得这个是它的这个涂层的一个缺点。第2个缺点是呢，我觉得它的一般版本的这个线的长度实在是有一点太短。所以如果说我在工作用的时候，有时候线不够长，会有点拉不过去，对我来说就不是很方便。不过因为呢，它有分家用跟专业的版本，专业版的话，它的线其实是有加长的，但是它吹风机刚出的时候，当时我就买了，所以这个其实算是后来有改进的一个缺点。那我来分享一下它的一个配件的部分，其实它在网络上是看不到有配件的单纯的零售。那我有致电去询问，就是假如说呢，你要买它的，像是你可能烘罩不见了可以透过电话跟他们的客服联系。那它的每一个是2000块，烘罩是2000块，吹嘴是2000块，所以这个算是
如果你的配件零件不见的话，你可以用电话订购，因为网站上是看不到这个选项的。另外一个是它的一个小配件没有贩售，我觉得很困扰，就是它上面的这个吊绳，这个。因为我会把它绑在这边，我通常用的时候我都是直接挂着，然后可能随性的把它拿起来使用嘛。那它这个吊绳啊，这个是我用的第2条，我的第1条已经断掉了，第2条是我的同事赞助给我的，因为他也有买吹风机。不过他现在这一条我已经用的有皲裂的感觉，那这个吊绳就没有卖，所以如果你们知道就是有哪里可以买到类似的东西的话，那再麻烦你推荐给我哦。好，那总结来说，这个吹风机对我来讲是相当值得的，因为使用了4年半快5年的时间，我几乎来讲是天天使用，除了我放假的时候没有用，不然几乎就是它每天都在运转。那我觉得一般的消费者更不用说了，你如果每天洗头的话，假如你全家大小都用，可能一天也才用个4次或是5次吧。假如说真的很认真用的话，那像我来讲，你是用4次或5次也不会比我多啊。对，所以像我现在这个使用的情况，它还可以撑到4年半，我觉得一般消费者应该可以撑可能双倍的时间。然后呢，还有一个非常重要的重点，就是一定要定期清洁。如果说是像职业使用的话，一定要每天清洁，每天把这个集尘器的地方擦干净，那我觉得它才可以经久耐用。如果说是一般的消费者，2、3个礼拜清1次，看你使用的频率怎么样。那以上的话呢，是我的真实使用心得，而且是用了非常长时间的这个心得。如果你在观望啊，其实想很久的话，真的是可以买啊。尤其像是假如说是要送礼的话，像是送给女朋友啊、太太呀、妈妈啊，我相信如果是爱漂亮的女生，收到这么高级的吹风机，一定会非常的开心，而且会很珍惜的使用它。那你家的大声吹风机实际使用的情况怎么样呢？你有像我一样觉得它很耐用吗？又或者是说你有其他不同的想法，也欢迎在影片底下留言告诉我哦。如果说你喜欢我的影片呢，请记得帮我按赞、订阅、分享，然后呢开启小铃铛。有什么想要看的主题，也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哦。我们下次见，拜拜。